势力势力。顺水人情，芳名垂不朽，不得一炉香。哎，不对，我们这期到底有没有在讲那个啊？芳名垂不朽，顺水人情。就是。芳名垂不朽，不得一炉香。疑似 VIP 还没讲完的样子。我从来不做，从来不受。算了，我们先看一下白玉堂。吉祥了，哎呀，真够了。嗯，又送一只。三个门客十几是吧？看一下哦，这只就这是得到的，然后可以去升一升。那 boss， 哎，其实我们现在程度还蛮 OP 的，哎，对哦，我那时候跟你们讲到哪边啊？行到哪，到某一个地方就停，貂蝉。应该是到项羽这边了。